们请烟火组稍微准备。也请现场的朋友，现在目前在下雨大家可以撑伞。撑伞的时候也要注意一下，今天人真的非常非常的多，大家注意安全啊！好，现场跟我们倒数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请启动。 第2篇章，喜悦之光，心随欢喜情。
手边。